狗狗在围栏里的时候，它知道自己到厕所上排便，但是我们给它放出来之后，它就在家里面开始乱拉乱尿。这个怎么办？开始训练之前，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是为什么。因为我们之前训练的时候，只训练了它在围栏里面去厕所上排便可以得到奖励，但是没有教它出了围栏之后，在外面自由活动的时候，想上厕所了也要回到围栏里面进行排便。所以说这个真的不能怪狗。今天就跟大家讲一下，出了围栏之后怎么训练狗狗自己回到围栏里面去排便。训练之前先把准备工作做好，提前给它泡一碗羊奶粉，完了之后让它在围栏里面喝。在喝的这个过程当中，可以先把它这一顿要吃的狗粮打好，然后再准备一支营养膏。训练一定要在饭前训练啊，你不能说是等它吃饱了这个时候你再去训练，等它吃饱了之后，基本上是不可能去听你的。喝完之后就让它在围栏里面待着，暂时不要给它放出来，等个15到20分钟，等它在厕所上尿完第一泡尿之后，这个时候把它放出来，在外面去奖励它。好狗狗，真棒！好嘞，等它尿完之后，就给它放出来，然后抓一点狗粮，奖励给它。尿完之后，就让它在客厅里面自由活动一会儿。放它出来玩的时候要注意一点，就是不能让它在外面玩的时间太久了，最多5分钟。感觉差不多时间到了之后，马上给它引导到厕所上面来。进到厕所里面之后，如果说它想出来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脚把这个围栏门口挡一下，不让它出来，直到它在厕所上排完便之后，跟之前一样放它出来，在外面去奖励它。时间差不多了，现在给它叫回来 ，Rocky 过来，上厕所。好狗，给它引导回来之后，用营养膏去奖励它。好狗 ，OK， 奖励完之后。先用脚把这个门口挡住，不让它出来。等它排完便之后，然后再让它出来，就让它知道，只有在厕所上排完便之后，才能得到食物奖励，才能得到自由活动的这个机会。好，真棒啊！来，吃吧。吃完了之后，玩具继续拿出来给它玩。玩具也是一样的。给它玩的时候，不要让它一直去玩一会儿就给它收起来，不然的话，它玩的时间久了就玩嗨了，憋不住了的时候，可能直接就就地就尿了。来，过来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来上厕所，跟之前一样，引导进来之后，用营养膏去奖励它，完了之后把门给它堵上。好狗狗，真棒，来。真聪明！哇哦！前期训练的时候，方法就是这样，不断的重复，让它形成稳固的条件反射，让它知道每一次在厕所上排完便之后，都能得到自由活动的这个机会，还有得到食物的奖励。去，这次就不叫它了，等会儿看一下它在外面玩的时候，想上厕所了，能不能自己回到厕所里来排便？然后在等的这个过程当中，准备一点他平时吃不到的这种冻干，提前准备好。如果说等会儿他能自己跑回来到厕所上面来排便的话，就是狗粮加冻干一起奖励给他一个比较大的奖励。走吗 ？OK。在上，咱们看看能不能递进去。从那个厕所边上闻了一下。好宝宝，可以呀，真棒啊！零食加狗粮一起奖励给他。像这种他完全自己跑到厕所上面来排便的话，这时候我们给他的奖励一定要多一点。之前我们人一直都是坐在这个围栏旁边的，现在离围栏远一点，坐远一点，留一点余光给他就可以了。看我们人离围栏比较远的时候，等会儿他想上厕所了，还能不能自己跑到厕所里面去上厕所？好狗狗，真棒！Rocky 真棒，是不是？冻干，给，没问题。